一烧了1个8块，炸了透了，我心里一烧喷了，一点都不好了。学校在那里，那个小孩子学校的他在那里。这不行了，这整个厂子烧没油了。杨飞，你先生，你应该你肩上背着2颗花，你这样处理事情吗？对啊。你是我碰到朋友？对啊，那你我想就事情。怎么事情是明明是你在这样子，你怎么能让别人袭警呢？你可以放开了吧？对啊。人家一个女生这样子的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啊？我叫你看他，你不见他，你干嘛？你叫我干嘛？哥，你人家是一个女生，你不能这样子呢？带他出去！不行，你把手让他抓出来。我要怎么带他出去？手指看手指，你过来。看你手指，出去，要出去。啊！这是吉林市医药学院附属医院，也就是老百姓所说的江南465医院。看见这些救护车和医护人员了吗？还有我们的警察同志，他们将把这里的患者转移到其他的医院进行治疗，这里将成为吉林市的方舱医院，对疫情的患者进行隔离与治疗。队伍全到出来了吗？